今年的春节前后，故宫一样的贴窗花，一样的贴门神，一样的挂灯笼，在建筑里头那是很隆重的仪式。从宫廷民居的测绘到对园林陵寝建筑的思考，40年来，他游走在世界各地，只为找寻什么是中国古建筑之美。仁者乐山，智者乐水。中国的建筑一直强调的是人与天地参。他就是古建筑学家、天津大学教授王其亨。这个建筑真好看，那它是原来的呢，还是修复的结果呢？这种古建筑的这种好处呢，有时候呢显现出了一些不足。如果哪天把你放到一个街区，不告诉你是哪，你可能发现不了这是个什么城市。但是你有一点我不能同意。我刚才吓一跳，我以为你把老师惹急了。对。我就考你一点，你北大的高智商的。老百姓讲亭台楼阁，亭为什么打头？只是脑瓜足够活的了。今天怎么搞的？真是越来越多的传统，现在的年轻人感受不到。美从何处寻？本期演讲者王其亨。各位好，您现在正在收看的是中国电视荧屏上首档电视青年公开课开讲了，我是主持人撒贝宁，欢迎各位。一到过年，我发现大家都特别愿意往这个有古香古色的古建筑的、带着过去的回忆的这种地方去扎堆，而且那种地方才能让你找到年味儿。你比如说，我是武汉人，武汉人过年就要去归元寺，然后上海应该是城隍庙吧，广州应该是逛花市。所以我想，一个城市的发展和变化，最重要的一点，我们留住乡愁，能不能够留住那些代表性的这些乡愁的建筑物？那么今天我们请来了一位开讲嘉宾，他要跟我们讲述的就是在他眼中，中国的传统文化以建筑的形式为我们留下的这些美的根源。让我们掌声有请著名古建筑学家、天津大学教授王其亨，有请王教授。王教授您好。谢谢各位，谢谢各位，请坐。完全跟我们想象中的王教授一样哈，感觉研究古建筑的就应该是白发苍苍，穿着中式的衣服。您平时给同学们上课也这样吗？不是很随便，但是上课前一定要洗澡，沐浴更衣，这是儒家的一个传统，对学生的尊重。说到这个过年，您一般去哪儿？过年嘛，我也喜欢放鞭炮。你别忘了，烟火和古代中国人建筑发明，对，在宫廷在建筑里头，那是很隆重的仪式。过去过年的时候，皇宫里也放烟火吗？那都有规定场所，还有设计。今年的春节前后，故宫一样的贴窗花，一样的贴门神，一样的挂灯笼。那里头呢有礼仪性的部分，也有作为常人生活的空间。不是像过去说的那皇家禁地，包括样水图，还把这些场所都画的有图。所以中国古代建筑，我就考你一点，北大的这个高智商的。老百姓讲亭台楼阁，亭为什么打头？这个问题我考过北大的、清华的学建筑的，我猜一下，绝大部分答不出来。我猜一下，你猜一下，对不对？亭打头是在于后面台楼阁都包含亭的结构。那对了，这毕竟高智商，已经暗示你了，已经暗示你了。亭的本质就是那4条腿顶个盖，底下加个座就是台。亭的本质就是庄子的话：“虚者心在也。”那个醉翁亭如果周边都是窗都是墙，那醉翁亭
能写得出来吗？所以它一定是和周围的大自然是开场的，这就是中国建筑的本质。虚。所以您和您的同事过去40年，我知道研究了大量现在遗存下来的中国古代建筑的一些理念以及资料。接下来我就把讲台留给您，您跟我们分享一下中国的古建筑之美。好，谢谢，请您开讲。我想还从我们常识性的问题讲起。我们要提升自己的文化自信，必须回过头看看我们这个本民族走过哪些路，留下哪些遗产。我在全国建筑院校来回走，经常发现西方体系下的现代建筑教育，我们中国的内容太少。我们这些年和法国合作，法国的本科生来天大，天大的本科生到法国，然后有一个法国教授，人家尊重中国，每年就问我们的学生：你们知不知道自然美是起源于中国？我们的学生答不上来。这个问题，在座各位不知道有谁能够说得清楚。自然美从40年代英国的美学家，然后到80年代法国的美学权威，一致认为自然美一直到今天，欧洲没有这个传统，也没有这个相关的审美的理论体系。但在中国，谁都清楚，仁者乐山，智者乐水等等这些审美的命题，到了魏晋时候，高度的理论化，而且一定和建筑结合起来。我刚64年要学建筑学，我就发现建筑学的课程头2年我自学够了，我就读中国的建筑史、外国建筑史对着读，我好失落呀。因为小孩嘛，以大为美，以高为美。像古埃及呢，一个柱头上可以最大的柱头上站上上百人，我们中国建筑哪有那么大的家伙啊？当时就是这样的简单的比较。后来慢慢读书多了以后，发现这个文化不是去比外在的，是比它内在的，那就是它的价值观、它的思维方式、它的能够为我们今天服务的相应的成果。而我们的建筑当中就大量的浓缩了这种代表具有现代意义价值观。你比如就尊重人性，就像海德格尔讲的，建筑是人类存在的本体。但是孟子说了同样的话，而且2400年前把它上升到本体论，居一气，养一体，大哉居乎。这个话什么意思呢？环境和建筑是一个共同体，离开环境不能够存在建筑。我们现在学西方的建筑师的，这个建筑是最重要的，环境服从我，所以搞得我们城市杂乱无章。但是你看看我们古代的城市村落，一定是和谐的、有序的。反正孟子这句话呢，是经典的代表了先秦的思维。再往前追，真正第一次关于美的下定义，一个是比孔子早的晏婴，一个是武举。楚庄公通过建筑来标榜自己的权势和地位，修了当时全国最大的行宫，要爬上去得3修，爬最后呼吸不上了，休息一下再上。他很得意，他就问这个武举，这个美不美？武举说我不知道这个有什么美。他就讲了一系列的道理，就是外部空间的一系列的感受应该是无害，就是空间的体量尺度一定要有节制，不能够和人的心理感受相冲突。这就是贯穿中国几千年的这个建筑的设计理念，就是遵循自然规律和自然对话，而且是审美型的这么一个居住的环境境界。如果我们去欣赏中国建筑最精华的部分，肯定是明清的北京城，尤其是中心的紫禁城。简单讲，宫殿是天子奉天承运
那么它的约束机制呢，就是勤政爱民。尚书里头就有几句话：天听自我民听，天视自我民视。这个话的意思，老天爷听到的就是老百姓听到的，老天爷看见的就是老百姓看见的。民之所欲，天必从之。老百姓想的事情，老天爷一定照着办。这种民主的概念、民本的概念是远远走在全世界前面的。就是因为这种观念，塑造了我们的建筑空间，包括皇宫，极尽这个雄壮之能事，但是仍然是人性的。人走到里头，不会走进欧洲的教堂，进去以后感到自己渺小。但中国绝对没有这样的空间。你比如午门，简单讲，午门是整个这个紫禁城的正门，它是最高大，也没有超过37米。这个30多米，按照中国古代的话叫做百尺为行，就是我在这讲话，你听到最好的和口型同步的0.1秒，大家知道多少米？34米。然后坐在舞台上，我做个小动作，后边能看清楚的，也是按照4米度，也是这个距离。中国人把它叫做百尺为行。现在影剧院、观演建筑全部是拿这样设计。你沿着中轴线走进故宫，所有的建筑遵循这个尺度规律，只有太和殿午门从中轴线上一边100尺，35米。皇帝走中间，边上有大臣的话，一个轻微动作，一个眼色，大家就可以沟通。太和殿在中国古代体系下是全国最高大的建筑，建筑本身26米高，加上8米高的台阶，总共才35米。35米什么概念？我们现在随便找个建筑超过它，这完全是人性化的空间。但是欧洲教堂绝对不是，它强调神的意志，这是大概中国建筑最大的不同。故宫里头你看看那个设计，如果看平面方方正正，没有多少变形，屋顶形式就几种，居然进去以后非常宏大的一个交响乐。我们现在就受到西方的影响，就不停地变花样，结果做不出那么大气磅礴的，就是背后的设计理念观念不一样，没有调动人的全部感知文化储备。但是古人就很聪明，同一个建筑，结果弄个匾弄个楹联，完全另一个境界。我们现在设计学西方从来没有这个理念。白宫什么意思？没有任何文化意义。中国人一翻译，觉得叫白房子不好，叫白宫。中国人一定把人文的意义赋予在自然的人为创造物上，所以离开点景题名绝对不行。我们进入太和门以后看到的太和殿，太和殿为什么要用那个太和2个字？也是代表了一种价值观。那个定义就涵盖了怎么样治理一个多元共生大一统的一个和谐的国家。这个是西方的治国理念从来没有过的，他们就不停地分，现在还在分。当然这个背后的内涵很多，畅春园、颐和园、圆明园，你们查查典故就知道，全部都是用文人的艺术作品当中去选择典故。但是宫殿绝对不同，一定是经典作为古代治国的真理当中去选。包括日本马上要改年号，它也必须在周易或者在13经里头选。这个传统影响了日本，影响了曾经的韩国和越南。但是在中国，我们现在建筑命名往往经常就发现不会命名，缺少这种文化内涵，也不知道这种文化是洞穿时空的一个利器，可以引导你的潜力解去解读这个建筑的真实价值和意义，这一点是非常高明。另外，我们培根曾经评价嘛，人类在地上最伟大的作品，现在就剩下紫禁城这一点，周围还在疯长，然后就好在那个楼上看着像模型，这是我们现在一个误区。如果再不控制，人类地上最伟大的作品就变成一个小盆的一个玩具，这是我们当代人应该警惕的一点。
刚才说到的这个宫殿和它相近的就是住宅，那是一般常人的，但是那个就确实，我的见解呢就是天伦之美。你得作为一个合格的社会人，你得按照社会游戏规则来行事，所以不能动粗口，也不能当街打人骂人，包括小孩。但是一进门以后，那个地方就是讲情，所以一个老爷爷80多岁了，趴在地上给小孙女当马骑，小孙女给他撒啾啾，这在我们所有的民居里头、院落里头是常见的现象。过去，这叫天伦之乐，而且往往那个空间不是厅，而是天井，就是沟通天地的。结婚的时候，大门一打开，一定要经过这个空间，一拜天地，二拜高堂。这是一种非常注重人际情感沟通的一个场所。皇宫里头前朝部分那就是等级森严，但是到后边，尤其到园林里头，同样也是强调亲情。宫殿让你做一个合格的、合法的公民，包括皇帝也得循规蹈矩。我这说一句，我们的电视剧、宫剧里头多得很，你们查查。所有档案，无论康熙、乾隆，坐在那个椅子上从来不扶不靠，不可能翘二郎腿，因为他是代表国家的形象。但是在园林里头，你们看看哪个是皇帝，哪个是大臣，看不出来。这个谜我很自豪，就是这样不停的思考、综合，然后突然参破。这个说起来也有趣。94年，我跟我的好朋友每次会面以后，我就住在一个地下室。那天呢，正好晚上就在思考，为什么有了宫殿还有园林，他们是什么样的文化现象。理了后来困了就睡觉，一个小厂的一个推销员，一进门咣，那个铁门就一声，我就醒了，然后喷灯拉开，眼睛晃得够呛。他到一会儿收拾完了，咣隆咣隆躺下去打呼噜，我就睡不着，就爬起来，突然恍然大悟，一个门就是代表两个世界，外部的世界你必须作为一个合格的社会人，要强调自己的礼仪文明，我必须服从于这个外在的社会的游戏规则，这个无论如何对个人是有压抑的。进入门以后，你当榜爷也可以，穿个大裤衩，摇着扇子，这个就是两种不同场所，审美的内容方法也都不一样。然后一下恍然大悟，最后去读文献，果然丝丝入口，全部都扣得上。就是用了毛泽东一句话，感觉到的东西你不能够立刻理解它，理解的东西你能够更深刻的感觉它。你比如说你们到北海的画舫斋，你看了以后一理解，皇帝在最小的空间里头读圣贤的书，就是让自己内在的世界叫做正心。接着出来就是古柯亭和一个800年的一个经历了很多朝代的古余术对话，把它当做一个偏城。接着出来就面临一方堂，就是和老百姓对话了，那是很完整的一个园林。你把这个理解以后，一步步走，你觉得这个意境非常深远。但是后来因为不理解，结果把那个门改成窗了，整个这个设计意象全部破坏。这种因为对古代文化不了解，我们在现代文物保护当中还有很多误操作。在座各位有很多学建筑的，所以做一个项目前一定要严格调查，接着是认真的去挖文献，理解以后再做，往往就可以做到位。建筑之美就是一句话，你一定要多走多看，光走光看不够，一定读专业的书。我尽管现在把外语彻底扔了，但是我始终是按照洋人的思维方式去在关照中国文化。然后它不都是小脚，不都是那个辫子，也都不是宫斗剧，
它有更多的值得我们今天学习、借鉴、发掘，还有弘扬的。洋人当代哲学、美学能够考虑到的问题，你一追，中国古代文化全有。因为这个文明，起码从孔子以来2500年，是一个非常理性的、关注现实的一个文明。牛顿有句话，大家都人人皆知：站在巨人的肩上，这巨人不是某一个人，而是一个时代。这种情况去解读，当然不一样。所以更多呢，需要靠你自己。第一个，尊重古代文化，还有尊重现代大师的研究。然后我就仅仅是点个毛，抛砖引玉。谢谢大家。谢谢您，谢谢王老师，讲得太好了。在您刚才开讲的时候，您的这个开讲通过央视网进行网上图文直播。先我们来看看网友给您提的问题。首先进入全民小纸条互动环节，来看看网友们的问题。王老师好，中国古代建筑中有体现了领先世界的技术的地方吗？影响世界的技术，你比如说铁桥，大家都知道铁索桥，那个当时在中国古代不算跨度最大的，跨度多少100多米，但是都影响了欧洲。赵州桥，这个当时就37米，两边没有推力，然后那个结构哗一盖，开个房顶，那全世界没有更大的建筑了。但是就是中国古人不敢，交通建筑用，但是宫殿建筑不用，这就是中国的实用理性的精神。80年代的时候，我们把那个蓟县独乐寺的观音阁做成模型，放到加拿大展览的时候，那就代表了中国古代的一种技术。中国传统建筑没有一个建筑能够用3大力学能够解释的，西方的3大力学都必须建立边界条件，这边界条件一旦不满足，它就没法计算。相当于你站在这儿，我给你转几个眼，拿螺杆铆上，结果那个独乐寺呢怎么样？把原来土地夯了夯，摆上一个柱子就堆上去了，1000多年。那年唐山大地震，那个独乐寺就是这种状况，感觉这跟打太极拳一样。摆动的幅度可以6米，最后回去。就不管大家是否理解这个中国古代的榫卯结构的这个力学的原理，但是通过刚才的实验，大家眼见为实，中国古代建筑真的有领先世界技术的地方。接下来现场观众提的问题，这个观众比较实际了。王老师，您平时家里买房子最看重什么？是风水啊，还是建筑结构？这个我可以回答。这个因为我曾经被建筑界封了一个绰号，中国风水第一人，我不敢当。为什么我不敢当？但我们不是说风水都是迷信，这不，风水2个字实际上就是景观建筑学。最初嘛，一直到汉代到唐代叫地理学，这个就是风水的主体。它要考察的是地理环境、生态、建筑和山水的对话，建筑和建筑之间对话。韩国2006年要报世界文化遗产，风水啊，我的老师之一，对，罗志文先生就很急，我说你放心，我已经接到邀请，我一定阻止他们。我就把那个风水在中国最早的原始文件，那是实物啊，你们有吗？3000年前的，然后就一路讲下来，最后理化女子大学的校长很扫兴的，不得已说了一句话：这个国际研讨会看起来还得再开，就是打掉了这个申报事宜的愿望，阻止了他们啊，对。当然呢，前几年他们把李氏王朝的陵寝报了事宜，这在我们中国的话，明代、清代几千座，连地方的文保单位都算不上。58年修13陵就彻底
把那个恭亲王花岗石的华表牌坊砸碎修了路。所以我看到人家那个李氏朝鲜的那个王陵，一共50多处吧，世界文化遗产，我们心里头不知道该怎么讲。我们几千处比他档次更高的。在座各位可能将来有跨进这个领域，把自己投进历史当中，你才能够永存。今天现场有6位青年代表，他们也带着自己感兴趣的问题来跟您交流。第一位，王教授好，小撒哥好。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王教授文学功底实在是太深厚了。在刚刚的演讲中，其实频繁用到了一些诗词啊，然后对京剧那些小古文，让我们来更加深刻的能理解你说的例子。然后我是学习比较文学的，其实，在学习这个专业之前，我其实也不能想到建筑和比较文学其实是有关系的，因为我发现中国的很多诗词跟建筑是有脱不干系的联系。对。如果没有黄鹤楼，可能就没有崔颢那个晴川历历汉阳树，芳草萋萋鹦鹉洲那种大文豪的幽谷的情怀。你说的很好啊，中国古代的建筑是一个综合性的载体，从嵇康的秦赋、蔡邕的立誓，全是讲建筑，因为建筑空间的流动，对，那个节奏感、音乐感和音乐是相通的，这种美学跨界的，应该值得关注。但是你有一点我不能同意，我的国学底子极差，而且非常后悔，我是后来恶补的。从小受父亲影响，强国科技，我要考美院附中，父亲一句话：花能强国吗？那就学工。80年以后，我就发现我对古代文化是误判了。研究古代文化，你第一条必须了解古人的思维方法。这个文明为什么4000年一以贯之？大英博物馆你们要去走一遍，古希腊馆、古罗马馆、古埃及馆，一个横向比较以后，你作为一个中国人，那个自信自尊无与伦比的文明。那王教授，我想知道，因为你自己说你开始的比较晚，后来是恶补的，那你现在还会每天翻书吗？我10几年前搬家的时候，3卡车书。3卡车，您还差2卡车就学富5车了。我不是补币的，不是墙上挂，而是确实都认真地看。王教授，我特别想知道，那你有没有自己写下一些诗词，这样可以留给后人？我原来也写过，都是写的散文诗，连我考重点中学命题作文，诗性大发，我才不管那么多，就写的诗。您好任性啊！就是。最后分儿呢？作文的分儿呢？反正进了成都最好的中学。真的，我也是觉得中国的古典诗词里面，如果你们想感受建筑的文化的美，真能找到很多，是吧？南朝484，多少楼台烟雨中。对，危楼高百尺，手可摘星辰。好多这些诗句，其实你真的是能感受到，中国人自古以来是建筑是看在眼里的，并不是。其实我觉得小撒的应该叫小撒，他的话讲，你到那儿去看的时候，别忘了看匾额、楹联，那是浓缩的点化这个建筑的价值，还有人性。下一位，于喜山。王老师好，小撒老师好，我叫于喜山，也来自天津，我是一名警察。之前呢，我是一名治安民警，主要负责巡逻。那么在城市行走了这么多年呢，会发现我们的城市可以发生一个天翻地覆的变化，而且城市和城市之间，其实建筑呢可以有很多相似的地方，甚至呢跟朋友开玩笑，如果哪天把你放到一个街区，不告诉你是哪，你可能发现不了这是个什么城市。有的城市呢，甚至建了很多仿古建筑来吸引游客。你说的是很现实的问题，我们最近几十年的发展太快，然后带着一种现代化的误区。我们现在就是在那个钢筋混凝土大楼里头，建筑就是居住的机器，人也变成机器，卓别林的摩登时代。这个是很悲哀的一个事情。这个过程当中，原来绝对各个城市不一样。
就像天津跟北京啊对对对离得这么近也不一样。天津那个反过来后发也是个优势，天津的东西没过度开发，保留下来了。但是你刚才说到一点，我倒是觉得，哪怕现在有些城市开始修一些仿古建筑，我觉它得毕竟是一都还是种社会好事儿。对对对。有的城市我不知道您发现没，就前几年有的城市盖这种办公大楼都修得跟白宫似的，一看全是西洋式的那种大罗马柱，然后大拱顶。城市规划设计没有立法，就是应该控制什么样的东西，对不能够肆意妄为。王老师还想请教您一个问题，您看我平时在这个咱们天津的滨江道和这个和平路巡逻的时候啊，一到这个过年过节，包括咱天津本地人还有外地游客都来，比如说滨江道、意式风情区去游玩儿。那这个时候呢，人多的时候我们会设置这个警戒带。第一呢是防止人员众多这个踩踏事件，另一方面呢，我们也是对这个古文化有一个保护建筑。这个东西不是说你靠简单的多派多少警力，拉了多少警戒牌，提高国民素质。你比如说我在95年第一次到庞卫的时候，人家那个庞卫2000多年前的壁画光艳如新，没有任何防护栏，你可以贴进去看。国民素质非常重要。就是我们富了，但是不等于我们内在的素质提高了。所以开讲了办这个节目是绝对有必要，就是因为按照马斯洛的人的自我实现，第一个生存的需要、安全的需要、爱的需要，最后自我实现的需要，最高的需要里头有一个很重要的内容，审美的需要。不光是艺术家，一流的科学家，能够创新的。都得懂得审美。确实，木心先生也说过，说缺少审美力是绝症，就你哪怕有知识，你都解决不了。谢谢，下一位，慧婷。王老师好，肖老师好，我是李慧婷，毕业于北京大学历史学系，现在是一位线路设计师。线路设计师？对，就是我要设计线路，带着大家去挖掘，比如说像故宫、跟导游有区别吗？会更专业以及更有趣。对，刚刚王老师提到了很多故宫的知识和内容，这正好是我感兴趣的范畴。哦。那么在我实际带队的时候，会有很多人问我这么一个问题，他说：“慧婷，您看这个建筑真好看，那它是原来的呢，还是修复的结果呢？”那么想请教王老师，修旧如旧其实并没有想象中的那么容易，这个工作它最困难的点在哪里？修旧如旧就是我们现在文物保护基本准则，因为那个是不可再生的资源，你人工的过度干预的话，就丧失它真实性。所以真实性现在文物保护的头一条，你修就和没修一样，背后是一堆非常深的复杂的理论和技术体系。94年塔尔寺国家花了钱，就是按照这个原则修的，我主持。就跟没干预过一样，但是它不会偏，不会斜，不会漏。结果20多年的风雨，滴水不漏，也不沉降。史伦，王老师好，小蔡老师好，我叫史伦，我是一名独立建筑师。王老师刚刚也讲到，对于学建筑的人来说呢，是这种跨文化比较是非常重要的。所以呢，我在1年前呢，基本上也是从北京出发，到中亚、中东，一直走到欧洲去。整个过程里面呢，我有很多感触，也有很多见闻，包括对于东西方文化呢，也有一些理解。那么我想问一下王老师，就是您在这种大量的这种调研过程当中呢，您对于文化上的这种感触呢，是不是有些东西是读书无法带来，而是这种行走给您带来的？我们实际上在人类后边的认识过程当中，不能够忽略书面的书本的知识，但是这个是不够的。那就是通过考古发掘，你要核证更完整的信息。让我整个思想发生巨大的转化的，就是在80年末调查这个东陵。我原来学过的所有的西方的、现代的、古代的，解释不了东陵这种现象。建筑和山水的对话，所以转过脸就82年底就跑到国家图书馆查牌家目录，然后也知道整理难度很大，回过头又跑到东陵、西陵去测绘。接着我们研究之前不知道中国古代的设计理念，那极其博大精深，不是几句话能够讲得清楚。所以我过去每次到任何一个省会，
2个点是首先要去的，一个新华书店，一个博物馆。新华书店你就买书，博物馆就迅速了解这个地方的历史。我觉得这个是有效的。你原来到河南省博物馆，一进去那个青铜器铺天盖地，全世界无与伦比。但里面一进去看，那简直是漂亮极了。后来就搜，偶尔拿出一个来。然后你到那个甘肃博物馆，大的仰韶文化的，小的，我老天，那几个大厅铺天盖地。所以我感谢那个时候，你要更开阔的视野，你才能知道我们文化的重要性，它的独特性。还有一个问题，王老师是这样，对于古建筑来说呢，是有很多的好处。在现代人的这种需求下呢，这种古建筑的这种好处呢，有时候呢显现出了一些不足。比如说像这样的演播厅这样一个没有柱子的空间，对于古建筑来说呢，它实现起来是有些困难的。您是怎么样理解古建筑在面对就是当代社会的这种矛盾的这个问题呢？像这样的年轻的建筑设计师，他们在做今天的作品的时候，有可能把过去传统的东西和现代的东西做一个这个是融合。这个技术进步是人类文明发展不可阻挡的一个趋势。技术手段你结合以后，和现代的审美需求结合，是完全可以走到，既新又旧的建筑，一点不奇怪。谢谢，谢谢史伦。下一位，罗宇涵。我是天津大学3年级的学生，我的这个问题实际上就是从我测绘的时候的一些感悟出发吧。我在宁波的时候就上很小的很黑的一个空间里去补测那个梁架的数据，然后当时那个灰尘起码堆得有2-3厘米厚吧。当时我在想，就是上一次这个地方来人的时候就已经是民国的时候了，然后就会真的去追思当年林先生他们怎么在比我们还要艰苦100倍的环境下能做到那么的勤奋，那么的优雅。然后我回学校画图的时候，就是跟那个去嘉峪关同学聊天，然后他们就说他们爬到屋顶的最高点的时候，就看到关外是一片沙漠，然后看到关内是绿洲，然后那个地方可能你也不知道几个世纪之前才会有人上去过，就真的体会到什么叫前不见古人后不见来者，就是你会真的有一种感觉到这个世界上最宝贵的东西在你面前一点一点在消失，而且你自己是没有任何能力去阻止这个事情的。你刚才说的这个很现实，但是你就抓紧时间做你可以做的工作。我不在乎我活多长，能干多少，我干了，最后我问心无愧。但是我当时感到特别遗憾无奈的一个事情就是，我们当时正好碰到天一阁检修，然后当时工地上检修的老师傅工人，最年轻的都有60多岁，然后去跟他们聊天，然后看他们用的那些工具都是非常具有美感的，就是那个墨尺上面雕满了各种雕刻，他们真的很热爱这个事情，但他们没有学徒了，没有弟子了。这个是这个时代必须要抢救的，而且说到底，建筑之美离不开工匠的审美，那雕梁画栋都是他们的。在这个过程当中，你也可以知道什么叫美，尤其什么叫大美，就是人类文明的传承，这才是真正的美的根源，美的根本。我很满意的，那就是教书，让更多人觉醒。30多年，我没有终止，你没法想象，我们每年上百人的队伍测绘的经费项目是我策划，我去弄。你比如说养心殿，我们前后就测绘了3年，到现在为止，光是颐和园数字化图纸就4000件。这种情况去解读当然不一样，但是他通过接触以后，第一个零距离和古代大师对话，他知道自己的价值。我在做上对祖宗下对后人的工作，我无力回天，但我交给后人，研究成果变成学术著作，我非常满意。吴珊珊，王老师，我在您这个整个讲的过程当中概括了您的性格特点，我用了3个字概括，疯、萌、刚。疯这个字儿是因为王老师说他自己极度认真，就让我想起了一般行业里面大师啊，但凡有建树，他都对这个行业极度认真，不疯魔不成活。对，第2句萌，主要是表情。对，就是王教授经常能讲着讲，突然自己就乐了。你去读读《论语》，你去在《论语》里头去还原孔子，你就发现，
我是拿孔子做榜样的，就是内心情感的真实，作为人的真实。文不在兹，他在陈国被围，然后人家在拿了堆他弹琴，人家就问他，你不害怕？他说如果上天要让文化断绝，这个文化没法传承，我就该死。我自信文化就在我这儿。这种中国古代的文人这种心理素质，我们现在应该有，因为我们背后有无与伦比的4000年连续的文明，这是我们每个人发展的基础。人人都有条件去读它，读够了，你的对历史的自信，对时代就会有自信。我还挺相信您是以孔子为榜样的，因为您上课之前都沐浴更衣嘛，这很儒家风范。但是我觉得您跟孔子相比，可能比孔子要刚一些。乾隆爷把自己女儿都嫁给孔圣人的后人，到曲阜不知道多少次趴在地下三跪九叩里，他们是傻瓜吗？那就是了解了中国历史发展，去读孔子，你会发自肺腑的敬重孔子。我就是这样，原来也就是觉得孔子是个教育家、思想家，甚至半信半疑的。在国外的汉学家研究孔子，奴隶阶级的代言人，胡说八道。孔子首先是个革命家，他2句话改变了整个世界，全世界行政学的头一条：有教无类，人人有受教育的权利。第2条，学习优秀、道德优秀的治理国家。中国古代的行政学从孔子讲起，这样官员有了文化自信，整个国民才有了文化自信。王老师又特别生动地演绎了一下我写的这个纲。我刚才吓一跳，我以为你把老师惹急了，对对。赶紧问问题。我全程都是觉得很有趣，我会一直笑或者是惊讶。但是刚刚有一句话的时候，我其实有一些感动。哇，那实在是太美了！我能感受到您发自内心的对于古建的这种爱。在您看过的所有古建当中，您觉得哪个是最美的？在您看过的所有古建当中，您觉得哪个是最美的？这个最美的很难讲。我走过的地方，因为美的太多了。我曾经在95年交了一篇小题大做的文章，专门写宁寿宫花园那个戏赏亭。那个亭就浓缩了整个宁寿宫的主题，然后后边所有建筑围着它转的，而且呢挖了之后还原了宁寿宫花园的原来真实的利益，包括进去以后那山石，一般人认为是乾隆的败笔，堆得很满很死，结果你放到历史场景，乾隆要的就是那种压抑感，因为它还原魏晋风流，就是这种场景，就是一个建筑戏赏2个字背后包容的文化。我老天，那一展开，我自己目瞪口呆，收集了很多资料，我压了又压，结果很大篇幅一个文章。但刚才您一说完，我知道亭台楼阁里面，始终您最喜欢的还是亭。那对。我们的开讲是我第一次觉得容量如此之小。今天这一期节目从古建筑之美到最后让我发现了一个学者的人格之美。我觉得这一点让我们非常感动的是，当你全力以赴地去投入一件你所痴迷和热爱的事情的时候，最后产生的能量是无穷的，是你难以想象的。未来有一天，希望你们能像我身边的这位老先生一样，带着中国传统文化的美和敬畏，把这样一个了不起的文明延续下去。谢谢你们，也再次掌声感谢王教授给我们带来的精彩开讲。下一期开讲再见。